执着万物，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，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入流浪生死，常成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《弥勒救苦真经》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咒，心持念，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满念无声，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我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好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弟子杨玄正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
回向于祖回向先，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子向于女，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济公佛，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慈悲悲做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祈求求战战争争止止息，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世界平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祈求求风风调调雨雨顺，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国泰民安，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所至至导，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圣慈慈昭昭阁阁采纳。采纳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弥生弥勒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来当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佛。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，后学今天导读完毕，感恩，明天见。感谢诗婷的帮我带读，你好棒，感恩哦。晚安，拜拜。谢谢点传师，拜拜。点传师晚安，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老师晚前贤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了，感恩感恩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。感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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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